欢迎收听《凡人修仙传》第833回。呼呼两声，破空之声传来呀！韩立两只手臂略一模糊，这两只拳头以不可思议的速度狠狠的击出啊，仿佛撕裂了空间一般。两股金色的拳风狂啸着蜂涌而出，半截枪杆刚一接触细丝，就白光一闪的变成了十几节细丝，斩进了鱼肉当中。两股金色的拳风也同时从后面没入云中不见了。顿时呢，仿佛金属摩擦的尖鸣之声在云中爆响而出，灰色云雾瞬间变形膨胀了起来，但却一时困住了五道剑丝。而趁此机会，韩立身形鬼魅般的连晃了几下，就刹那之间遁出了20余丈远去。最后一个腾空跳出来之后，人一下子没入到灌木丛中，就不见了踪影。灰云这才一下子爆裂开来，化为了一块块指甲大小的不知名的甲片四散迸射，五道剑丝这才闪动的显露而出。半空白色小人见此情形为之一愣，随即脸上煞气一闪呐、啊，正要有所行动的时候，对面小兽眼珠滴溜溜一转之下，突然身形模糊之下，一下子就化为了数十只一般无二的虚影，同时呢向四面八方激射而逃。小人顿时顾不得韩立，口中大怒一声大喝呀，身形在半空中一转，无数道白色剑气激射而出，密密麻麻的朝那些四射的兽影射去。一时之间，寒气逼人的剑气在低空处纵横交错，声势惊人呐、啊。结果呢，除了一头小兽身形诡异的一扭躲过了数道剑气之外，其余的兽影呢全都一一斩破。这白色小人似乎想是活捉小兽，抬手一点之下，那些剑气顿时溃散消失，而本人呢则一声冷笑，身形一纵之下化为了一道银虹，直奔那小兽激射而去。小兽似乎吃过这位灵族之人大亏，根本不敢回头应接呀，而是趁这个机会化为了一团黄影向远处狂奔而去，那速度之快几乎是韩立的背许以上。白色小人对此兽势在必得呀，所化小剑一个盘旋之后同样急追而下，那速度竟然不下于小兽的样子。顿时此兽啊转眼之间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不知道过了多久之后，附近某棵大树的后面，人影一晃，韩立竟然诡异地出现在了那里。原来韩立自持单凭罗烟布虽然诡异，但是根本没有办法躲开灵族之人的追杀，干脆啊冒险用人界的障眼法冒险潜伏在了附近，赌那只小兽一定会趁机逃窜，而这名灵族之人呢也一定无暇顾及自己，会马上追离。当然了，事情所料有误，对方要是真的追杀而来的话，他两手也各扣住了一枚灭仙珠，自然不会客气的给对方一击的。看一切果然被他猜中了，这名灵族专门是为那只小兽而来，对他这么一位区区的炼体士根本就是毫不放在心上。韩立看着那小剑飞走的方向，脸色阴沉似水啊，同时心里边对此地竟然会出现灵将级别的灵族之人大感有些不安。难道说这有什么大事要发生了，而自己还并不知道吗？他心中不禁有些嘀咕了起来。韩立几个晃动之后，就回到了原来交手的地方，扫了一下地面上的灵具碎片之后，心中呢不禁觉得大为可惜。
这两件东西炼制的时候，他可是花费了一些心思的呀。要不是遇到灵将级别的灵族之人，绝对不会这么轻易被毁的。不过炼制灵具就是拿来救命的，他倒没有什么懊悔的。韩立不敢在此久留，当即呢，打算朝小兽和小剑相反的方向离开。但是没有等他刚一迈腿，突然这头顶上空十余丈处传来了一个男子的声音：不错不错啊，竟然能在华光的小子眼皮子底下逃得性命，看来你也不是普通的炼体士，有点来历啊。韩立听这话，脸刷了一下就白了呀，身形顿时凝滞不动了。与此同时呢，空中数道灵光闪动，蓦然浮现出另三名数寸大小的小人。当中一名小人啊，身穿皂色长袍，双目锐利异常，看似鼓掌般大笑道，但是瞅向韩立的双目却是冰寒无比，丝毫笑意也没有。他的脚下还踩着一团血色的云雾，旁边两个人呢，则分别是一名浑身红光闪闪的壮汉和一名容颜冰冷的少女，身上缠绕着一层乳白色的寒雾，竟然又是三名灵族之人。韩立深吸了一口气啊，强压住了心头的惊骇，他紧紧地握住了那两枚灭仙珠，时值此刻反而松了下来。以一对三，即使动用灭仙珠，也绝对没有办法同时击伤三个人的。而这三个人呢，一现身并没有马上出手，看来他还有一线生机的，倒无需马上主动出手拼命的。韩立面容平静了下来，一语不发的盯着空中的三名小人。许天大人，就是这个人吧？此人是高阶炼体士，应该知道混沌谷所在的位置，在其身上没有法力，正是最合适的下手对象。红光闪闪的壮汉仔细打量了韩立两眼，突然呢，转头对脚踩雪云的男子恭敬地说道：那就是他吧。雪云上男子面容普通，轻描淡写的点了点头。壮汉一听男子的同意，心中大喜，当即呀，冲韩立冷笑了一下，身形一个打滚，蓦然呢，化为了一只尺许大的大火蛟，直奔下方激射而来。韩立心中一惊啊，难道预料有错，对方真要痛下杀手了？心下急转之下，他自然不会束手待毙啊，当即心中一横，身体是金光狂闪啊，金刚诀运转全身，同时他两手一动，两枚天仙珠就要不管三七二十一的祭了出去。就在这个时候，雪云上的男子一见韩立想动手，嘴角一动之下，抬起了一根手指，似缓时急的冲韩立微微一点，头顶上扑哧一声轻响啊，韩立突觉附近空气一紧，紧接着一股无形的巨力蓦然降临到了身上，要将其一下子压到地上。韩立暗叫一声不好，在这种巨力之下扔出灭仙珠，恐怕连自己也会被卷入威能之中。无奈之下呀，他狂催金刚诀功法，体内神力爆发而出，竟硬顶此巨力而上。但是这股力量实在是太庞大了，在他惊人神力之下，虽然并没有真的被压趴在地上，但是轰的一声啊，韩立竟仿佛木桩一般，整个人陷入到地面小半之多呀，泥土到了其大腿根部。同时呢，韩立只觉通体一阵麻痹，竟然没有办法动弹分毫了。雪云上的男子一见此景，却微微一愣，似乎对韩立的表现有些意外。韩立同样是又惊又怒啊，对方只是一点指，竟然有这般大的威力啊，这绝对不是一名化神级对手能有的威能。难道是灵族中的玄灵级别的存在？
红光一闪，迷你火蛟已经到了韩立跟前，趁着他是眼睁睁没有办法动弹的时候，毫不迟疑的往下一扑，就一下子没入到了韩立头顶中，消失不见了。韩立一声惊怒异常的大喝呀，脸孔一下子扭曲起来，仿佛痛苦异常。见到此景，雪云上的男子却微微一笑，伸出的那根手指缓缓地放下了，韩立身上的巨力顿时消失，身形巨震之下一下子拔地数丈，窜出了地面。但随之他身上金光刺目，双手握拳，化狂风般的冲进了附近的树林当中，对准那些参天巨树挥拳狂击不停啊。所过之处，所有的大树都在轰隆隆隆的巨响当中，纷纷被拦腰一拳击成了两截，声势惊人异常。开始的时候，雪云上的男子还只是含笑不语，但是当韩立一连狂击近一顿饭功夫之后，还丝毫没有停下来的时候，此男子嘴角的笑意不禁收敛了起来，目中呢反而生出了一丝怀疑。谢天大人，誓言他不会出什么事吧？一旁的少女也有一些担心了起来。应该没事的，誓言本体是一颗噬火珠，吞噬一名炼体士那是轻而易举的事情，况且炎珠本身的气息也并没有减弱嘛。雪云上的男子思量了一下，摇了摇头。听到男子如此一说，灵族少女呢也安下了心，远处树林中的轰响戛然而止了，少女脸上露出了欣喜之色，而男子却下意识地微眯了一下双目。片刻之后，从树林深处走出来了韩立，只是这个时候的他面无表情，双目略有一些呆滞。誓言，你感觉怎么样啊？男子盯着韩立看了片刻，才目光一闪地问了一句。不错，这具人族躯体出奇的好用，只是对方神识比一般凡人强大了一些，所以颇费了一番手脚。韩立扭动了一下脖子，这嘴中竟传出了原先那名灵族壮汉的声音。好的，这么说我就放心了。有什么不同一般？不就是力气比一般炼体士大了一些吗？虚天大人，我已经查到了混沌谷的所在，离我们稍有些远，是否现在过去啊？这个韩立呢似乎有些不以为然。不着急，华光去追那只变异的暴鳞兽了，不久就该回来了。稍等一下，男子悠悠地说道。听对方如此一说，韩立点了点头，当即站在了地面上，不再言语了。过了小半个时辰之后，远处破空之声传来，一道白虹疾驶而过，转眼之间就到了几个人的身前，光芒一脸，白虹骤然针尖隐去，现出了那名白色小人，单手呢牵着一只青色光链，另一头则是那只被捆得结结实实的小兽紧跟身后漂浮着。嗯，这个人族。白色小人一见韩立不禁一愣，露出了意外之色。不用担心，这名人族的神识已经被火焰吞噬掉了，现在被试验控制着呢。男子开口解释道。啊，原来如此，正好我没带灵兽环，带着这只暴灵兽实在不太方便，哎，你先给我看管一下吧。白色小人恍然了，但随即一喜之下对下方的韩立这般说道，接着呢一抖手中的光链，顿时小兽带着链子就直奔下方射去。韩立没有言语什么，大手一张就将小兽轻易的抓下，随后手上灵戒一闪，小兽呢就骤然之间消失的是无影无踪了。好了，
世云，你知道混沌谷的位置，就在前边带路。我们现在的时间不太多，不能再耽搁了。这是本族取得神血的一次绝佳机会，否则的话，平常时候五行灵族家族绝对不会自愿给我们神血的。有了此地神血，我们就可以再多一大批族人出来，所以一定要成功，绝不允许失手的。华光啊，你去和五行灵旗的人会合，告知他们一声，说我们直接去混沌谷了。史岩，等到了混沌谷的时候，你先一步混迹人族当中，见机行事。旭天沉稳的一一吩咐道。是。韩立冷静应答，其他人呢也同样肃然的点头。很好，出发。雪云之上，男子一声令下，一行人呢就立刻离开了此地，消失在了密林的深处。畅听网，有时候聆听也是一种力量。你的畅听别样精彩，www.听85.com。六天之后，韩立的身影出现在了混沌谷之外的某个小山之上。和他在一起的呢，竟然还有七八名气度不凡的人族修士和炼体士，他们人人都是结丹修士或者高阶炼体士。这些人全都神情凝重地望向了极远处的混沌谷入口，人人沉默不语。孙兄，黄粱前辈和蓝城主他们真的今天会出现吗？亲自和灵族之人交手吗？一名灰衫中年人突然开口，冲另外一名头发稀疏、手中拿着一把芭蕉扇的老者问道。这一点绝对不会错的，我亲自接到的蓝城主身边之人的飞剑传书才会到此的。除了我们之外，还有其他人都等在附近了。这一战似乎几位前辈是势在必得呀，为了防备妖族之人呢趁火打劫，所以这才需要我们过来助阵的。孙姓老者十分肯定地说道。既然是黄粱前辈和蓝城主亲自下的号令，我等自然是无二言。不过韩兄和李兄为何也愿意半途加入到此而来呀？老者望了韩立和另外一名白面儒生一眼，轻笑地问了一句。在下原本就是为了突破修为进入的落日之墓，化神级以上的争斗又怎么可能错过呢？看了之后说不定会有什么感悟，况且蓝城主他们还出了重赏啊。韩立不动声色地说道。另外一名儒生的回答呢也是差不多的意思，老者闻言点了点头，就再也没有疑心什么。毕竟这里的大部分人会冒险到此，也都是差不多的理由罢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忽然从混沌谷一侧某个方向上传来了一声冲天而起的长啸之声，随即呢，无数股妖气纷纷冒出，随即融合一起，化为了团团灰白色的妖物，将半边天空都罩在了旗下。一时之间呢，兽吼声阵阵，腥风大作。如此惊人的妖气浮现，自然是冲着混沌谷的谷口而去，这让埋伏在附近的韩立等人族全都为之一愣。有些早就监视此地的修士，在不久之前呢，才亲眼见到了谷中的两名灵族将妖族杀得大败，甚至呢还击杀了数名化形高阶妖修，实力可是远在妖族一方之上的。现在妖族突然摆出了这般强攻的架势，难道是来了大批强手不成？就在隐藏人族一方人人心中惊异之际，混沌谷的方向呢忽然传来了轰隆隆的巨响，接着谷口方向黄土飞扬，地上和空中呢同时
涌出了大批东西，空中全都是丈许长的绿色木屐，而地面上则一只只六七丈高的石巨人全都狂涌而出。那些木鸟傀儡除了颜色翠绿之外，个个啊都是栩栩如生，体态轻盈，那远远望去让人都没有办法马上分辨出真假出来。而石巨人呢，则身躯高大粗糙至极，巨大的面孔上除了一对淡白色的双目之外，再也没有其他东西。凝聚成巨人的石头那也是五花八门，什么类型的都有啊。如此多的木石两种傀儡一出现，让那些没有看到过上次妖灵大战的人全都是倒吸了一口凉气啊。韩立远远的看到这么多傀儡，神色也是不禁一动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一只翠绿色的木凤和一只浑身灰白的石人同时从队列中走了出来。随即木凤头顶啊灵光一闪，一团绿光浮现而出，显露出了一名尺许大的绿裙女子。而那石巨人则伸出了一只大手，手中同样浮现了一个差不多大小的老翁，手中拄着一根白色的石拐，面色冷冷的打量着对面的妖气。欲知后事如何，欢迎各位继续关注收听《凡人修仙传》第834回。